我们现在来看看任这个录影工具该怎么样的实际操作。首先您注册好账号之后，打开任就可以看到它有三种不同的录影模式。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就是 Screen 再加上 Camera 的画面。那您移到这个摄影机画面上的时候，你除了可以移动它的位置，也可以透过下面这边去改变您的图像的大小，或是直接使用您的账号图示都是可以的。在任右下角的部分呢，它会自动帮我们测试现在的网络速度，那会自动做一个选择。如果你想要指定某一个录影解析度，可以从这边直接设定。第二个，在左手边这里会有录影的工具，那目前的话这支笔必须在录影状态下才可以使用。当你按下录影之后，可以选择你要录制的桌面是哪一个，接着等它准备好了之后，画面会自动缩小，就会开始进入录影模式。那么当您把滑鼠移到左手边，它的相对应的画笔工具这些就都会出现，您就可以拿来使用。以这个申请教育版的页面来说，我们像这样子就可以慢慢的把您的教学内容一步一步的把它录制下来。当你录制完成之后，可以选择从左手边这边做一个停止。录制完成之后，论会自动打开它专属的页面，您可以在这个页面里面以不同的速度浏览刚才所录制的内容。在标题的部分，您只要在这边就可以自行输入您的标题。您可以从这里下载影片，也可以从这边删除重新录制。另外在右手边这里，您可以透过这边取得影片的共享网址。如果您想要针对影片做存取控制，有两种方法，一种是增加浏览影片时的密码，另一种方式则是直接指定特定账号才可以存取。如果您觉得录影的内容需要进行剪辑，任也提供的影片剪接的功能，进到这个画面之后按下 Start Stream， 您可以选择脱曳这一个红色的范围来将不需要的影片做一个剪除，按下 Remove。 接着我们可以进行第二段、第三段。完成之后，您可以按下 Publish Changes， 这样就 OK 了。那当然，在左手边也有提供还原的功能，甚至您可以直接透过这个播放预览剪辑后的内容。